那天妹妹来家里玩，你晚上就住这屋吧。我一会儿啊去大卧室跟你姐夫挤一挤。哎，不是吧？你们这才结婚多久啊，就开始分居了？哎，要我说啊，你当初就是太着急了，刚相完亲就结婚。相亲认识后，我们很快就结婚了。我们不像夫妻，更像是合租室友。谁让你昨天凶我，不想理你了。哎呀，宝贝，我错了。但是吵是亲，骂是爱，偶尔吵吵有助于增加感情嘛。啊，我们很少有摩擦，也从不吵架。小心。蜂蜜水解酒的，你喝了早点睡吧。好。其实我很想关心他，可话到嘴边却不知道怎么开口。最近这天真是越来越热，可不是嘛？还好我机智的穿上短袖。坚强，你这短袖还挺好看。那必须的，换季我一直喜欢在得物买啊，简约的纯棉短袖，满满的设计感，而且这个方领的设计呢，还修身显瘦有气质，百搭还不挑。关键好，新人只要20多。真的假的？这质量都很好啊，那我也想去买件呢。宝贝，哎，你男朋友来了，那我先走啦，拜拜。纪念日快乐！谢谢宝贝。明天加班，晚点到。旁观别人的幸福，我也不自觉的羡慕。要不你们离婚吧，这种婚姻也太没有意思了。你不能一错再错，要及时止损啊。什么呀？我是因为谢浩杰睡觉打呼噜，吵得我睡不好，才把他赶到小卧室的，也算是变相分居了。害我为你担心半天，那你这就是爱上啦？缘分嘛，有时候就是这么妙不可言。我回来啦。你不是加班吗？我还以为这么重要的日子我怎么能忘了呢？我想着先跟你说一声，怕你等着急了。忙完手头的工作我就赶紧回来了。结婚1周年快乐！那纪念日礼物。哇，玉石项链，小巧灵动，好可爱，喜欢。可不是嘛，我看你都放在德物收藏夹了。我给你带。我看最近大家都在搞什么情侣穿搭，这位买了双情侣鞋，下次出去玩就可以一起穿了。不过你买了这么多，肯定花了不少钱吧？放心了，这些加起来才不到100。真的假的？这条项链925纯银的，品质不输大牌，我那天看还要100-200呢。真的？直接点我评论区置顶链接，项链新人只要59，鞋子49包邮到手，同款点评论区置顶链接，还能抢2888的补贴活动，中奖直接到德欧账户，衣服鞋子啥都能用，都是品牌直发的，正品有保障，还支持7天无理由退货，放心买。太好了，正好换季，我也去德物帮你挑几件。但我却发现，挺好，我们好像都开始对彼此有了期待。你别走，陪我待会儿。我跟你说，最近我们部门领导成天找我们部门麻烦，为什么生活就这么难？没有什么事要干。抱抱。我知道你最近工作压力很大，你不愿意说也没关系，但在这里你可以尽情释放自己压力，我陪着你。如果你想，你也可以跟我吵一架排挤排挤，但我从小到大嘴都笨，应该吵不赢你。但我保证啊，只挨骂，绝不还嘴。傻瓜，吵架很容易消磨感情的。来吧，我今天的 flag 是打入一个沙包。啊，你们这是先婚后爱啊，还搞纯爱这套，真是服了呢。哎，多谢妹妹助攻，以后你可要常来家里玩啊。今天晚上你要是再葫芦打个震天，小心我来早点把你嘴粘上。这爱情的酸臭味儿，你们赶紧走吧，走走走走走。我以为我不会是得到幸福的那一个，但直到遇到了你，我热烈的爱着你，以一种从来没有对任何人有过的感情。那天下班回家，小强还没回来。好，那12月25日晚8点，咱们不见不散。
哎，你回来了，圣诞节咱们不见不散。啊？你不是都跟人家约好了吗？12月25号晚上8点，不见不散。你听到了？哎呀 ，Merry Christmas！ 圣诞节当然和你一起过啊。咱们不是一直在用 WIS 吗？刚才电话接到了 WIS 的直播邀请咱们和粉丝一起共度圣诞夜。真的？咱们首次合体直播就能去 WIS， 太好了。对啊 ，WIS 可是专研护肤16年的国货大品牌，口碑实力双认证。我看你都用空了好几套他家的凝颜套装了，所以特地让品牌方再送你一套。这一套就集齐紧致淡纹、补水保湿等多重功效，谁能不爱呢？你以后还说你卖给我，还以为你给我认了个命。遵命。12月25日晚8点 ，WIS 护肤直播间等着你，一定要记得来哦，福利多多呢。与你共度圣诞夜，我们不见不散。自从他公司做起来后，哎，快看，老板娘来了。我们的关系好像变得不一样了。祝你生日快乐！抱歉啊，他变得非常忙碌。这都能出错？他怎么这样啊？太不尊重你了吧？他忙，习惯了。和悠闲的我相比，像是2个世界的人。谢总最近跟安安走得好近啊。他身边优秀的异性也变多了。我也很想在事业上帮他，但对商业一窍不通的我，反而像个累赘。谢总，张总已经在线了，就等你。谢总说他还有事要忙，让你不用等他。哦，好。所以，当另一方变优秀，这段感情还能走下去吗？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今天这么冷。我来给你送衣服。好，我们回家。你这件羽绒服可真及时啊，正好今天降温。这是我今天上午特意去给你买的丽郎聚水羽绒，它面料防水透湿，还很透气，不会闷汗。里面的聚水绒聚水时间可达1000分钟，而且蓬松度高达800加，所以它不仅防雨雪的效果特别好，暖和，还能够放心去机洗，快干蓬松。哎，我发现这版型也不错哎，简约又商务，我穿着它上班见客户也完全没有问题。是啊，走。哎，真暖和呀！哎，你把帽子戴上会更暖和的。这个帽子是可调节的，前后都有抽绳，这样一拉，风钻不进去了。真暖和，和老婆的爱一样暖和。其实根本没有什么上岸第一箭，先斩意中人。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当然不能错过你的生日啊！哎，那你公司的事情，让秘书处理后续了。来吃饭。哎，小乔，你来的正好，介绍一下，这是安安。你好，你好。那我老婆的考试可就拜托你了啊。没问题，谢总。啊？什么？你的职称考试啊，我找到人帮你辅导了。哦。甜的吧？谁点的呀？啊，我点的，我夫人爱吃。谢总对谢夫人可真好呀。这是他们家的特色，我就是因为他才专门带你来，所以你别太拘谨，随意就好。好吃。哎，对了，我刚在公司，我让人关门，是不想让你看到我发火的样子，怕吓到你。我都懂。
世界瞬息万变，只有彼此珍惜，把对方放在自己的前途里，两个人才能走得长远。我的人生有了你，就已经靠岸了。我家在市中心还有一套房子，以后打算当婚房的。朱荣炳，我们还没分手呢。你听我解释，都怪我妈，是我妈非让我来的。我也没见你妈往你身上绑绳子啊。有女朋友还来相亲，真是渣男。泼我干嘛呀？我被泼了，你满意了？不满意。现在我满意了。我曾以为男人都会这样推卸责任，靠不住。哎呀，那个小伙子真的靠谱。哎呀妈，你别推我，快去吧。你好，谢浩杰。乔七月，先点菜吧。哎，您的尖椒肥肠，谢谢。这大肠怎么有股怪味儿啊？有吗？果然一样。有怪味就是变质了呗。你找服务员啊，跟我说什么？哎，您好，这份菜好像变质了。这是蓝纹奶酪，本来就是这个味儿，不会连这都没吃过。你什么态度啊？不好意思啊，他没见过世面，我就说了吧，就是这个味儿，真是没见识爱挑刺。朱荣炳，生气，我把这个一罐小乔啊，可能是我味觉不够灵敏。哎，帅哥，我朋友觉得这肥肠可能没炒熟。来，吃这个，这个好吃。和他刚确认关系，就他呀，也没你说的那么好啊。我也觉得他配不上我，但都谈这么久了，还能怎么办？委屈我朱哥了。来，他配不上我，你是不是想这样说？哦，那我杰哥真不帅。打住啊！你要是觉得他不好，那是你审美有问题。我要是再听到你说他的一个不字，你下次可以不用来了。哎，怎么没让我去接你啊？你不是还有朋友？辛苦你了。哎呦，狗粮啊！刚才我们还说呢，选浩杰准没错。是啊，一旦认准就会护他到底，有责任感能扛事儿。对了，刚好我给你买的生日礼物是飞利浦变形金刚剃须刀。哇，这也太酷了吧！你不是说胡子老是剃不干净，有小黑茬吗？它有新升级的微提切科技，搭配双轨金刚，保准你剃得又快又干净。确实剃得好干净啊！哎，一点弧形都没有哎，而且还没有拉扯感，很丝滑哎。里面有微珠舒适圈和动力自适应科技，不会刮伤皮肤，而且放进无线清洁仓就能深度清洁，比普通水洗干净多了，好方便啊！我真是太羡慕你有小乔这么好的女朋友了。哎，去下洗手间。好。哎，你干嘛呀？你站住！你给我道歉！你拉我们家孩子干什么呀？来人，有人贩子抓人！哎，姐，是他掀我裙子，是他掀我裙子。怎么可能？我们家孩子又不是坏孩子。哎，这是你男朋友吧？来的正好，你女朋友骚扰我儿子，怎么办？是他掀我裙子的。哎，你看到了没？连你男朋友都不相信你。我这小乖狗还能平白无故咬你女朋友不成啊？不是，给人家道歉。这狗差点咬了我。说个对不起不就完事儿了？看到没？你男朋友都不相信我这小乖狗会咬你。你还愣着干什么呀？赶紧好好想想怎么赔偿我儿子精神损失费。是你儿子赔偿我精神损失费吧？哎，你这小姑娘嘴里怎么一点实话都没有？有什么事冲我来？放开我！我手机里就是监控，要大家一起看看吗？哦，不用了，直接交给警察。哎呀，那个，我们道歉，对不起，我儿子太调皮了。哎，你可别报警啊！这样让我们家孩子给姐姐道个歉。我一个人带孩子也挺不容易的。以后有情况你第一时间叫我。家人要嫁能扛事儿，负责任，有事顶在最前面，满心满眼都是你的男人。好了吗？我看看。
啊！你怎么把我拍成这样啊？一张能 P 的都没有，我本人难道长这样吗？那我再试试。算了，没心情了，累了。哎，你长得不好看还能拍成仙女啊？怎么跟我分手之后你变成普信女了？普信怎么了？当被爱的时候，普通的女孩也可以很自信。只是当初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不明白罢了。这衣服怎么那么小啊？什么小？就是你胖，好女不过百。你这个身材穿什么衣服都白搭，买了也是瞎花钱。天哪！客服居然给我推荐 XL 码，我有这么胖吗？来，我称一下。很轻，没胖啊。你安慰我的吧？来，你看这个尺码 ，XL 的腰围是64，雷佳音的头围都有59，这明显就不合理啊！这是童装吗？现在的衣服尺码真是夸张。所以是衣服做小了，不是我长胖了。不得不说，你刚刚力气还挺大的呢。我只是拥有一个成年男人应该有的力量而已，连你都抱不起来，我也太虚了吧？是你女朋友好看还是我好看？当然是你好看呀！她虽然可黑了，皮肤还差，化了妆还卡粉，我都不敢亲她。下周部门团建可以带家属，你跟我一起去吧。我就不去了吧，我最近熬夜太多了，脸都垮了。是这个 WIS 时光精粹水吧？它是抗老的，适合25+的女生。里面的 Resvol 胶原精粹成分是从6000亿小球藻中提取的4克，很珍贵的3重藻类精粹，还有玻色因，可以稳固胶原基底，减缓胶原流失，从而紧致饱满皮肤。最后还有玻尿酸形成胶原锁水膜，能更有效的滋养皮肤。真的挺好用的，肤感好清爽啊。不过我是敏敏肌，用着没问题吧？这款时光水是 WIS 加新升级的核心产品，成分全绿，放心用吧。哇，吸收好快，果然细腻水润，感觉皮肤一下变透亮了。你跟我去团建，大家肯定都羡慕我有一个这么漂亮的女朋友。你选真心话是吧？那我问你，我好看还是小乔好看？说实话，我从来都没认真注意过你。哎，我选了一个报恩榴莲，过来一起开啊！这么贵的东西你就非要吃吗？你怎么一点都不懂勤俭持家呀？哎，要不要赌一下啊？选一个榴莲，看看是报恩的还是报仇的。选一个嘛，啊，选一个，选一个。就这个吧。好，就这个。好的。这是您的榴莲。哇，小乔，这是报恩榴莲啊！你也太会选了吧！选这个是有技巧的。你看，首先得圆润，其次看尖刺，短且粗的就是好的。我要发朋友圈，我女朋友是全天下最会买榴莲的。你也太夸张了。你男朋友夸你两句，你还真信了？你跟他抱怨两句，他转身就走了，还不是受不了你盲目自信？你不是说你累了吗？我给你拿了水，而且我还从车里拿了相机。等你休息好了，我再给你拍。这次肯定能还原你的美丽。有这么夸张？你看不到他的好是你没眼光，所以你看不到他有多值得被爱。我告诉你，小乔很优秀，很可爱，是你配不上。那个满眼都是你的人，会让你自信满满，让你知道你闪闪发光，值得被爱。你就做你自己，自信明媚，总会有人因为是你而爱你。再给我一次机会行不行？我错了行吗？我真的很爱你，我离不开你，我给你跪下了行吗？你怎么还找到我公司来了呀？我有新男友的。我知道你还爱我，你只要愿意跟我复合，我不介意的。不可能！大家快来看看这个女的啊！我愿意为她付出生命，她竟然劈腿。行啊，那你转我5万块钱，跟你复合。你都那么有钱了，还会在乎这点吗？我会对你好的。他对我才是真的好，你就别演了。你以后别喝了，
赚到钱了也不是这样交的。也就是嫌我穷呗。你以为你家里有几个臭钱就了不起了吗？再怎么钱不还是跟我在一起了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等我挣到大钱了，我一定好好对你。以前不挺能喝的吗？怎么怕花钱啊？这不是要开车吗？那我去给你拿瓶饮料吧。表现不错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先休息一下。又怎么了？下面觉得不太舒服，我来姨妈已经3天了，流汗就黏得慌。我还总想挠。哎呀，要不我先走吧，你们正好1v1。你别又耍你大儿子脾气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今天这个客户说了，要是能认识你爸爸，就把这单给我，这是我第一单，求你了。你再忍着点啊，等会儿还有个饭局。先休息一下。怎么了？这天太热了，我那里闷闷的不太舒服，要不我先回家吧。那我陪你一起回去吧。这不是跟你公司业务有关的，你现在走不好吧？没事，先走了。我先去洗澡了。等等，你试试这个法国进口的英特蒙护理液。其实女生小花园不舒服挺常见的，尤其是夏天来姨妈还得垫卫生巾，肯定会闷得不舒服呀。只用清水洗是不够的。那我用沐浴露洗洗就好了呀。千万别用碱性沐浴露洗，还得是这种弱酸性的专业护理液，更贴合小花园环境，帮你维护环境平衡。我查过了，它里面都是天然成分，还有对女生好的蔓越莓提取物，你试试。感觉怎么样？很清爽，很舒服，而且味道也很好闻，是那种蔓越莓果香，而且泡沫好绵密，也很容易冲干净。你的健康舒服最重要。别生气了，你快看看我给你带了什么，你看看。可爱吧？这可是我专门给你挑的，所以才回来晚了。是挺迷你的。所以你打算送我什么呀？哎，你看这款表怎么样？5万啊！我对你多好呀，都帮你想好了。那行吧。依纯电话。还得是我陈哥牛啊，他的家产到手指日可待啊。舔狗小乔又要送我东西了，这次是那只手表。你这样不怕小乔发现吗？我每次都会装得很惊喜的样子，并且小乔家教不会乱翻我手机。你看我手机了？分手，离开我家。不是你想的什么？哎呀，好了，我不就吹了个牛吗？放手，我要报警了！你给我放开他！哇，这就是你朋友圈出现那个男的啊！行，陶希月，我只有去告诉你们老板你办公室恋情。我就是老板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是因为欠了别人的钱才来找小乔的吧？又想从小乔这里骗钱还债。哎，这次别想跑了，给我还钱！谢了，浩杰哈。客气，都是一个圈子的嘛。这么感人啊！有时候你陪他吃苦，他不会心疼你，反而会看清你。真正的爱是尊重，是呵护，不是得寸进尺。